今天的亚历克斯心情很不错，因为他要和他的妻子要在卡车上露营，所以他来到超市准备一些东西。亚历克斯是一个正经人，所以他主要整了很多好吃的，买了一些牛奶面包和三明治，还有牛排等非常美国化的食物。在卡车上露营可以增加夫妻感情，给夫妻之间增加一些小情趣，这对于保持夫妻之间的新鲜感是很有意义的。不过这次露营并不算很顺利，不知道为什么这辆卡车鬼使神差的没了电。Oh, the truck is dead. 亚历克斯试了几次打火，卡车都无动于衷，这样亚历克斯感觉很没面子。本来想给妻子制造一些新鲜感和小情趣，万万没想到每天都运行正常的卡车，今天电瓶亏了电。为了挽回颜面，最快速的方法就是搭电打火，但是这个过程也不顺利。我们感受一下司机亚历克斯的崩溃瞬间。Sometime. See, any luck? Lucky try number 3. Fourth try. Oh, fuck. Now. 终于在经过9981次的打火之后，卡车终于给了亚历克斯一些面子，卡车里的灯终于亮了起来，亚历克斯也终于舒了一口气。接下来就是开荤时刻了，亚历克斯像变魔术一样把食物从袋子里一个一个取了出来，有饮料，有零食，还有一些牛排和蔬菜之类的烹饪食材，看来他要给妻子做一顿丰盛的美食。当然了，在做饭之前需要把卡车窗帘都关上，保护自己的隐私是十分有必要的。不过今天他停车的地方很安全，是在他亲戚的一个停车场，这个停车场还有大门，所以比在加州的奥克兰停车安全多了。这个卡车驾驶室确实很大，在床铺的一头还装了一台网络电视，仔细看这台电视还是中国产的，在氛围灯的映衬下，躺在床上看着电视节目，你怎么也想不到这是在一辆卡车上。这些都搞定完之后，司机亚历克斯就开始做饭吃了。Nice. 今晚吃的就简单了一些，毕竟还有正事要做。我们一起来看看美国快餐的做法。简简单单的一人一个肉夹馍，当然最重要的还要配上啤酒。此时此景，红色的灯光，啤酒散发出来的香气，中国电视发出的背景音乐，温暖的双人床，美味的食物，当然还有温柔的妻子，这一切看起来都那么美好，浪漫处处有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